墙上写着秦香莲的32岁了，装个当朝驸马郎的齐君王啊，满皇上的22岁了，装个当朝银钱看齐，墙上写着秦香莲的32岁了，装个当朝驸马郎的齐君王啊，满皇上的22岁了，装个当朝银钱看齐，墙上写着秦香莲的32岁了，装个当朝驸马郎的齐君王啊，满皇上的22岁了，装